当我把鸡跟猫放在一起养，我根本想不到事情会这样发展，想不到猫肯让鸡跳到它身上睡觉，即使现在的体积已经是之前的3倍了，也想不到鸡能在猫的怀里睡觉。感情好的能够与鸡分享它每天最爱的猫条，好朋友不就是一起吃好多顿饭吗？一起吃猫粮，你一口我一口，我们友谊天长又地久。要不是突然消失的鸡巴巴，我还不知道事情会发展成这样。原来跟着猫一起吃，鸡拉的粑粑会合猫口味，甚至没吃完的鸡会拿着纸巾擦干净。我真是养了2个得力小干将。